果要问我的想法，我希望他关到老，关到死。李妮，好久了。医生说她怀孕了，他说是陈建和的。你儿子真的蛮厉害的，人进去了，还留个脏屁股在外面给我们擦。你小声一点。妈不说，是因为怕你担心。那你不说，是因为什么？不要再说了。学费送过来给你，一加三加二。从小到大，大家都喜欢他。你出来之后，你都没有想要来看看我。你接下来打算怎么办？小儿子好不容易回来，你帮他了吗？你到底要我怎样？你上次不是说最后一次吗？你连这个机会都不肯给他吗？陈贝贝，你是不是在担心什么？你知道我是个家训班的教练，你认为我该怎么办？这个世界最公平的是太阳，24小时从不间断，明亮温暖，阳光普照。